你看，又开始霍霍我这个芭蕉啊，想吃草对吧？还好我之前种的这个，哎，长得差不多了。吃。像我这种养在家里的猫，就是要定期吃一些猫草，因为它们又不爱吃化毛膏，经常舔毛，那肚子里老多毛了，时间久了就形成毛球，那一不小心就要花大价钱，还受罪嘛。像我家这种不爱吃化毛膏的，你就给它整点这个猫草，种的特别方便，每天喷点水，一般7天左右就可以吃了。哎，真的吃肉都没见这么香过，你行不行啊？给。哎呀，这还有个排队的。